50年后，杭州西泠印社，我的思绪被一个老头子打断了。我合上爷爷的笔记，打量了对方一下。你这里收不收踏本？他问道。看样子就是随便问问的。我做这行挺有天分的，也就敷衍他说道：收，不过价格收不高。意思是你没好东西就滚吧，别在这耽误大爷看书。做我们这行，3年不开张，开张吃3年。平日里清闲惯了，最讨厌伺候那些一知半解的客人。演变到后来，只要看那些过路客，就直接放哀乐感人。不过最近空闲的也有点过分，眼看旺季快过了，也不见什么好东西进来，所以也有点按捺不住。那我就想打听一下，这里有没有战国帛书的踏本？就是50年前长沙那几个土夫子盗出来的，又被一美国人骗走的那一篇。那人一边看着我柜台里边的藏品，一边问：你都说被美国人给骗走了，哪里还有？我一听就火了，找踏本当然是去市场里面找，哪有指定一本找的？怎么可能找得到？他压低了声音对我说：我听说你有门路，我是老痒介绍过来的。我警惕起来，心里一惊，老痒不是前年就进号子里了吗？怎么把我供出来了？心里一急，背上的冷汗就出来了。哪个老痒？我不认识。嘿嘿嘿，我懂我懂。他呵呵一笑，从怀里掏出一只手表。您看，老痒说这个，你一看就明白了。那只手表是老痒当年在东北的时候，他初恋情人送给他的。他把这表当命一样，喝醉了就拿出来，边看表边娟儿啊丽呀的叫。我问他，你那老娘们到底叫什么？他想了半天，竟然哭了出来，说我他娘的给忘了。这老痒肯定把这表给了这个人，说明这个人确实有些来头。可是我怎么打量这个人都觉得面目可憎，但人家找上门来了，还是爽快点说话，于是直接一抬手就说：那你算是老痒的朋友，找我什么事儿？他露牙齿一笑，露出一颗大金牙。我有一朋友在山西带点东西回来，想让您给我看看那是不是真东西。看你一口京腔的，你北京的大土耙子到南方来找我咨询，太抬举我了吧？北京多少好手，恐怕您醉翁之意不在酒啊。他嘿嘿一笑，嘿嘿嘿，都说南方人精明，果然不假。看您年纪不大，倒也看得很通透啊。说实话，我这次来确实不是找您的，我呀是想见见你家里老太爷。我脸色一下子就变了，找我爷爷？你什么居心？你家老太爷当年在长沙彪子岭盗出战国帛书之后，是否留有那么1、2份的踏本呢？我朋友只想知道，与我们手上的这一卷是否一样。他话还没说完，我对着边上打瞌睡的伙计吼道：王蒙，送客。那金牙老头急了，怎么说赶人就赶人呢？你说的是不错，可惜你来晚了，我老爷子已经去西游了，你要找他回去割脉去吧。我心道，当年那事儿连中央都惊动了，那是大事儿，哪能给你把旧账翻出来？我家里还能好过吗？我说你个小孙子，说话怎么就这么不中听呢？大金牙老头一脸的贼笑，老爷子不在了也不打紧呢，我也没说怎么着啊，好歹您也看一看我带来的东西，您卖卖老痒的面子是不是？我看了他一眼，这皮笑肉不笑的，看样子不看他一眼他还真不能走，心说就当卖老痒个面子吧，他出来的时候也不用被他埋怨，于是点头。看看就看看，
是不是我可不敢说。其实这战国帛书一共有20多卷，每一卷都各不相同。我爷爷当时踏下来的那一篇只是其中很短的一部分，但又是极其重要的。现在也就是我有几份拓本当作压箱底的宝贝，市面上那有钱也买不到。只见那金牙老头从怀里掏出一张白纸，我一看就来气，靠，还是个复印件。那是啊，那宝贝谁能揣着到处跑啊，一抖了就碎了。他说，还故作神秘地压低了声音，要不是我路子广，这东西早晚都跑国外去了，也算是为人民服务了。我呵呵一笑，看你那样子不就是个倒斗的吗？我看你是不敢出手，这是国宝啊，你脑袋不想要了？一句话被我揭穿，老头子的脸一下就绿了，可他有求于我，还得忍着说，也不能这么说，每一行都有每一行的道道。像您老爷子当年在长沙做土夫子的时候，那也是威名远播呀。我的脸色肯定很难看，咬着牙说，你要再提我爷爷，我就不看了。好，咱打住，您快给我瞅瞅，我也好快点跑路。我展开那张白纸，一看就知道这是一篇保存比较好的战国帛书，但并不是我爷爷当时盗出来的那份。这一份虽然年代也比较久远，但应该是后几朝的赝品，也就是说是古董赝品。这是个身份很尴尬的东西。于是我一笑，这个应该是汉代的赝品。怎么说呢？你说它是假的，也不是假的；说它是真的呢，也不是真的。鬼知道这是照本描的还是胡编的，所以我也不知道怎么说好。那是不是您爷爷盗出来的那份呢？实话跟您说啊，我爷爷盗出来的那份，他自己都没来得及看上一眼，就被那美国佬给骗走了。你这问题我实在回答不了你。我心想，忽悠你还真不容易，表情上还得装出特诚恳的样子。那金牙老头还真信了，叹了口气，哎，那真是不凑巧啊，看来那样子，那不如去找那美国人了，恐怕还真没指望了。怎么，你们就这么在意这一卷？我问道。太奇怪了，这古籍的收藏都是看缘分的，想把一套20卷的战国时期的古籍都找到，那未免也太贪心了。兄弟，我不瞒您说，我呀还真不是盗斗的。您看我这身子骨哪儿够折腾啊？不过我那朋友的确是行家里手，我也不知道他卖的是什么关子。总之，人家有人家的道理。他嘿嘿一笑，摇摇头，咱也不好多问，对吧？先走一步嘞。说完，头也不回的就走了。我低头一看，他那张复印的纸还在我手里呢。突然，我在那张纸上发现了一个图案，那是一个狐狸一样的人脸，2只没有瞳孔的眼睛，很有立体感，好像从纸上凹了出来一样，看得我吸了口凉气。这份帛书我从来没有见过，应该是一份真品。我琢磨着，等老痒出来，就用这复印件做几块假的拓片，我也够乐的。急忙忙地往门外张望了一眼，只见那金牙老头正往回赶。我心想，他肯定是回来拿这东西的，忙跑过去，拿起数码相机给他拍了下来，然后拿起纸就走出门外，迎面碰上那大金牙老头的鼻子，说：“你忘东西了，我爷爷是长沙土夫子，也就是一般说的盗墓贼。我爷爷入这行的原因一点也不奇怪，用现在的话来说，那就是世袭的行当。我太公的太公13岁那年，华中一带闹旱灾，那个年代一闹旱灾就起饥荒，你有钱也买不到吃的。那时候长沙边边角角里啥都没有，就是古墓多，
于是靠山吃山，靠木吃木，全村人一起倒斗。那几年不知道长沙一带有多少人饿死，可就他们那个村一个都没死，还一个个吃得油光满面的。那个全是靠着用挖出来的东西跟洋人换粮食才能这样。后来时间长了，盗墓这东西和其他东西一样，也有个文化的积累。到我爷爷那辈儿，已经有了行规门派之分。那个时候盗墓分南北两派，南派就是我爷爷那派，擅长洛阳铲探土，高手只凭一个鼻子就能断定出深浅朝代。现在很多小说里描写动不动就洛阳铲，其实北派是不用洛阳铲的，他们精于对古墓的位置结构的精确的判断，也就是所谓的寻龙点穴。但北派的人有点古怪，怎么说呢？按照我爷爷的说法，那就是他们不实在，花花肠子太多，盗个墓还搞什么名堂，进去拿了东西就走呗，还有一扣二扣的，搁现在就叫做官僚主义的很。而南派的规矩就不多了，而且从不忌讳死人。北派骂南派是土狗，糟蹋文物，倒过的斗没一个不塌的，连死人都拉出来卖。南派骂北派是伪君子，明明是个贼，还弄得自己跟什么似的。后来更是要闹到了要火拼的地步，甚至还有斗尸一类的事情经常发生。到最后两派终于划长江而分，北派叫做倒斗，南派叫做淘沙或是陶土。洛阳铲还是分了以后才发明出来的，北派人根本就不屑于使用。我爷爷他不识字，后来进了扫盲班，那时候他只会淘金，学个字差点把他给折腾死，也多亏了他有了文化，才能把他的一些经历给记录下来。在长沙彪子岭那老三就是我爷爷，这件事情都是他一个字一个字记录在那本老旧的笔记上。我奶奶是个文化人，大家闺秀就是被他这些故事给吸引。最后我爷爷就入赘来了杭州，在这里安了家。那本笔记算是我家的传家宝，我爷爷的鼻子就在那次的事件之后彻底废掉了。后来他训练了一只狗来文土，人送绰号狗王。这是真事情，现在长沙做过土夫子的老一辈的人都知道这名字。至于我爷爷后来是怎么活下来的，我的二伯、太公和太太公最后怎么样了，我爷爷始终不肯告诉我。在我的记忆里，我也没有看到过一个独眼独臂的二伯，估计真的是凶多吉少。一提到这件事儿，我爷爷就哭，就直说那不是小孩子能听的故事。无论我怎么问，怎么撒娇，他也不肯透露半个字。最后随着我们年龄的增长，也逐渐失去了童年的好奇心。傍晚店子打烊，又是无聊的一天过去了，屁东西也没有收进来。我打发掉伙计，这个时候一条短信又发了过来：9点鸡眼黄沙。是家里三叔发过来的，这是暗话，就是说有新货到了。紧接着又是一条龙脊背速来。我眼睛一亮，三叔的眼光高得出奇，这龙脊背就是有好东西的意思，连他都觉得是好东西，那我真要去见识一下。我关好店门，开着我的破金杯车就直奔三叔那里，一方面想看看他所谓的好东西是什么，另一方面也想让他看看我今天拍到的那份帛书上的图案到底是什么，到底他是我们这一代人中唯一还和土夫子有接触的人。我开车刚到他楼下，就听他在上面叫道：“你小子他娘的，叫你快点来，你磨个半天，这现在来还有个屁用啊！”我靠了一声：“不是吧，好东西也得留给我呀，你卖的也太快了吧！”正说着，
我看到一个年轻人从他正门里走了出来，身上背着一根长长的东西，用包包裹得结结实实的，一看就知道应该是一把古兵器。这东西确实值钱，要是卖得好，价格能翻上去10来倍。我指指那年轻人，我三叔点了点头，做了一个无可奈何的手势。我心里一阵悲哀，心想，难道我的小摊子今年真要破产了吗？我上了楼，自己搞了杯咖啡，把今天那金牙老头跑过来刺探的事情和三叔一说。本以为他会和我同仇敌忾，没想到他好像变了一个人一样，沉默不语，直接把我数码相机里边的东西就打印了出来，放在灯下一看，我马上就看到我三叔的脸色变了。怎么了？我问道。这东西有什么蹊跷？三叔皱起眉头说道：不会吧，这个好像是张古墓的地图啊。